大家好，我是嘟嘟。大家好，我是彼得舅舅，欢迎大家回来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做个新口味炸年糕，这是舅舅创新做法，网络上第一次发布，有点特别。喜欢吃炸年糕的朋友们，千万别错过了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好，来了。那我们马上开始了。木薯去皮后，净重400克，切成小块，放入蒸格，大火蒸20分钟。接着处理粉浆部分，130克玉米淀粉，75克面粉，2克泡打粉，1/4小匙盐，稍微拌一拌。接着再敲入1个鸡蛋。150毫升清水全部加入。今天这面糊配方是网友 CK 丁所提供，他希望舅舅试过了再告诉他是否满意，所以视频后面舅舅会给您知道。最后再加入食用油1大匙，拌匀。拌匀后是这状态，有点像酸奶般浓稠度。好了，先搁置一旁，让它自行乳化。这是蒸了20分钟后的木薯，很好，完全熟透，而且感觉很松化，一定很好吃。是的。在蒸熟木薯里加入盐半小匙，再用支叉子捣烂。接着再加入这牌子的浓椰浆80毫升，分次加入拌匀。每一次所买的木薯含水量会不同，所以加入的椰奶需要做点调整，大约就80至100毫升左右，不会相差太远。还是有点干，可以再加一点。反正最终可以搓成团就对了。这搓匀后的木薯是很香的，很软，而且完全不粘手。用片湿巾盖好保湿。取出年糕，切片或切成条状都可以。这年糕还是过年时我家大嫂买了送给我的，卖相很不错，整体感觉细致。塑料袋边剪开，摊平，取适量木薯，再用支擀面杖，像视频中做法，将木薯擀平，擀成约3毫米厚片，薄或厚一点都无所谓，纯个人喜欢。接着放入年糕，再将木薯修齐。然后再将木薯裹上，头尾两端也包好来，这样油炸后年糕才不会溢露出来。这样一个木薯年糕生坯就完成了。盘里撒点干粉防粘，再将生坯放入。相同步骤，重复将生坯完成。中火热油，油热至逐块起泡，约140至150摄氏度。取出乳化后的面糊，再将生坯裹上。再放入油炸，
初下锅不要搅动，待面糊定型后再翻面。油炸至表面微微金黄色后即可离火，油炸时长约2分钟左右。待全部生坯油炸完毕后，再将炉转至高温，再将第一回油炸后的木薯年糕再回锅复炸一次，大火复炸个50秒至1分钟。此阶段油温很高，小心避免烫伤。油炸至表面金黄色后即可离火，复炸后的年糕更酥脆，含油量也更低，才不会油腻腻。对。舅舅今天这独创炸年糕做法，年糕裹上木薯后再油炸，真的又香又好吃，尤其是木薯加了点椰奶，口味上很搭。只是可惜这年糕太不甜了，不然就更完美了。CK 定所提供粉浆配方，口感不错，可是舅舅个人不太喜欢，感觉舅舅2年前分享的酥脆炸年糕里头的粉浆配方更好。虽说这视频里头的粉浆配方早已经很多视频都在做了，不过没关系，舅舅照样将链接放上右上角，舅舅个人很推荐。如果您刚好喜欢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视频最后再给大家看看复炸一次的完整视频，全程45秒左右，有时间就看看吧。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，大家再见。